最近换了辆新车，我发现现在买车环节真的很复杂。我从2023年3月16号交钱，一直到4月18号所有的事情才全办完。没错，就是一个月。我把全过程整理了一下，做个视频给各位参考。选车阶段就不讲了，之前分享过很多视频了。从 APP 下单开始，经历了旧车置换、银行分期、提车、验车、上牌、贴膜、加装无线充电、兑换赠品，以及最后的置换补贴到账。下面正式开始。2023年3月16号，确定好从这家 4S 店购买，确定好车型配置以及相关细节，交了6000块钱定金，其中2000是给厂家的，4000是给 4S 店的。等到提车的时候，这个折到车款里。这次去顺便做了旧车评估。第二天3月17号从 APP 上看到我的车已经生产完成，3月19号开始从长春开始运输，3月20号到了铁岭，3月21号到了锦州，21号下午到了北京。手机 APP 或者小程序显示的进度有延时，具体以 4S 店询问为准。3月22号和银行的人在 4S 店办理银行分期贷款，具体贷款额度能贷多少要看最近半年的工资，或者可以用北京无质押的房产来证明，或者用固定存款等材料来证明，银行认为这些东西才能证明你的实力。第二天3月23号贷款就批复了，3月24号去 4S 店提车。提车这天的事情特别多，尽量早点去。我是8:30到的，销售带我先去大库看车、洗车、检查车辆，具体新车检查方法网上有很多，主要看看轮胎、玻璃的生产日期、车辆生产日期之类的。然后回到 4S 店办手续，顺便和旧车告个别，支付车款、交保险、出保单、上临牌，一直到中午才弄完。然后呢，销售带着我去大库提新车，拆保护膜、安装脚垫，教我如何使用。新车公里数是36公里，然后出门加个油，然后再战战兢兢地把车开回家。我作为一个开了十几年车的老司机，面对这辆2米宽的中大型 SUV， 瞬间秒怂，变成了新手。从订车到提车，一共用了8天。4月4号去检测厂验车上牌，这是销售提前给我约的，尽量早点到。我是中午13点到的，排第7个，1:30开始验车。我发现北京的大多数检测厂都是比较拥挤的，2:30全部搞定，然后又办了个临牌。开始我以为这次能直接给正式牌照，结果还得等7个工作日。4月12号收到正式牌照，自己安装，回头做个视频。装的时候需要一字改锥。4月15号装饰贴膜、安装行车记录仪，这些都是 4S 店赠送的，贴膜也需要提前预约。自费安装无线模块，给手机无线充电，这个环节回头单独做个视频聊。4月15号厂家赠送的户外露营套装可以在 APP 上申请了，这是3月的活动，4月上旬发券，4月15号可以兑换，用的是德邦快递，4月18号送到家。到4月18号之前说好的那个旧车置换补贴也到账了，心里美滋滋，这是厂家给的。最后还差一个 ETC， 之前的用了得有10来年了，那个卡都晒秃了皮了，但是呢还可以用，于是我就去银行，人家给免费换了一张新卡。后来等贴好膜，我又去速通公司，让人给免费安装了一下。本来我还想换块电池，但是电池要60块钱，换个全新的要120。它后面有一个太阳能板，能用先这么用，等以后不能用了再自费买一个新的。截止到目前没什么事了，以后就剩个每个月记着还信用卡就行了。以上是本视频全部内容，其实还有很多细节，等到时候再单独分享吧。欢迎关注小白宝箱，我们下次见。